来，1、2、3、4，挑题给你，挑题给我，其他你。等一下，可以。来，1、2、3、4，四题，一题给我，其他给你。啊，第四哦，第四很简单嘞。对呀，最长不一定最短。哎，对呀，第四最长，最长比较麻烦啊。来，我做第四。好了吗？好了没啦？好，左边一个盘子，右边一个盘子，两边盘子一样重，相等，相等，相等。有没有看到相等？有没有看到啦？啊，左边呢有好多袋子啊，有很多挂号，一大堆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所以你要先做一件事情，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。所以呢，不要管你整理你的，我整理我的，听得懂？是两边有盘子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边有用自己的袋子装来装去，我们知道里面是什么东西。你的袋子装来装去，我怎么知道是什么东西？我只知道你两边的袋子，两边的东西是一样重，懂不懂？我只知道你们是一样，相等，相等，相等，懂不懂？那你要做的事情，第一件，注意听了，左边整理，来开始整理了，这你学会了。里面不能算外面啊，沉进去，沉进去，来开始，负得正5S，负得正，照抄，负得正，照抄，再来有数字有符号，符号乘符号，哎，你们在楼下，我有抓着你的手，一直点，一直点，一直点，有没有？你在点的时候才不会漏掉啊，所以来看到正负得负三乐得，又抄下来，正负得负三乐得，你要照着点才不会漏掉，懂不懂？啊，你会发现从头到尾你都点过了，来注意看到负得正，负得正，有没有？再来就是抄而已啊，没有念到就抄下来啊。再来正负得负三乐得6，没有念到抄下来，正负得负三乐得6，会不会？再来数字跟数字 ，S 跟 S，5S 减6S 不够减，先写负倒着减，所以是负 S。再来7减6呢，还多一，还有1，所以是加1。算完左边，来算右边，来乘进去，圈起来乘进去。好，再来开始乘咯，开始点了，有发文的来负正得35。没有念抄下来，负正得38，负得没有念抄下来，会不会了？来再整理 ，S 不用，因为只有单独一个，这两个要算11减24不够减，先写负倒着减，所以负13。左边整理完，右边整理完，再重新组合，一定就是你之前学过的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所以来开始了，小弟他赶走数字，所以负 S 加15S， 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所以负13减1啊，这边相减，减，看到减就是搬到后面让人家减啊，15减1等于14S， 再来连续负先写负再全加啊，再来除过去，除以14，所以答案等于负1，收工。欠14块叫14个人平分，那不是每个人还1块，会不会了？负1写上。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再组合，再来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会不会了？好，这4题我讲好了，然后赶快上完，赶快让你写功课。我看作业有几题，谢谢。好，再等我一下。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再组合。好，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再组合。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除完，会吗？要不要再一题？第3题好了。来，左边你们整理，右边我整理。你左边你整，右边我整理，快点。这边我整理。好，我好了，你们好没？我好了，你们好了没？
好，你最后多少？你最后多少？错，怎么可能是4S 啊？4S 负6 4S 负6，这个不会哦，只叫你算这一边边，不就是今天你一来在考试那个东西，会不会？还没好哦，我不知道对还是不对，我乘看看。好，所以来开始了，空空的不用乘，没东西乘，不用乘，照抄随便。这里空空的啊，不用乘，头抬起来比，放着。来第一条，没东西，所以不用乘，所以照抄。4S， 念。哦，没东西乘，所以不用乘，样子还是原本啊。4S， 再来开始。好，全部都点到了，懂不懂？你在点的时候，其实也在想方法啦，正负得负啊，326有 S， 正负得负313啊，所以你在点的时候也把算法讲出来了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所以一边点要一边嘴巴念，懂不懂？懂好，来再来开始了 ，S 跟 S 算，4S 减 6S， 负 2S 不要写了，再来负3负3负，连续负先写负，再全加，所以是负。会很难哦。来，重新组合。好，盘子都整理好了，重新组合。来，小弟跟老大。负 S 搬过来，所以这边。好，赶走数字。另一边，所以呢？所以这边连续负先写负，再全加负，直接加。所以6个人总共欠12块，所以每一个人欠除以6，所以是负2，写上。所以知道我为什么一开始教你要整理了吧？有没有？那再就教你搬来搬去，这样你就会了。好 ，S 讲完，这是国中的方法。好，今天不谈，直接把这本讲完好了，我下次发新的了。然后我们再慢慢算，慢慢做练习。然后后面开始算速度，速度里面有习题就开始会用 X 来写，然后就可以开始当做预习啊，等到暑假就全部都用 X 来算。对啊，对寒假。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会不会整理？会不会？今天考啦。你一来有没有马上考？有哈，所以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会不会？会哈。再来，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会哈。那最后只要除掉就好。会了哈。所以 S 已经教完了。来，再看第几题？我们倒着讲回来，来第2题。第2题，来左边整理。来这边做左边，这边做右边。左边整理，右边整理，报给我。好，左边多少？那边的。你们这边好了没？你们这边哪一边快？你们这边多少？8S 减24。你是在讲啥？我全部呢？
啊？正十 S 负30。好，你们这边嘞？7S。好 ，S 算完，数字算完，7S21。好，注意听我讲了，这里写不写正随便你，这里写不写正随便你，只要是开头是正的，写不写随便你，要写不写随便你，会哈。好，再重新组合，来重新左右组合。好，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边换符号，你来。所以呢，左边怎么排？左边，你们啦，这边排谁啦？这边的样子讲出来，这边的样子讲，这边的样子。小弟跟老大嘛，所以到底是加还是减？几什么？写什么？什么？减7S，来，右边换你们。对，赶走数字另一边，对，这边讲的比较顺，你们那边讲的 KK。好，来减完。好，加减计算完，30减21，9，所以 S 等于。算完，收工写上。对，10S 减3，对，很难哦，不会哦，都是你之前学的啊，有没有？这里加减减，乘括号。最后一题，这本上完了。还有吗？对呢，还有。好，后面是分数计算的。哦，后面的一天讲一题，以后来讲一题就够了。好了吗？好了。好，再来第一题。还有上面这一题啊，来左边你们这边，右边你们那边，马上做。啊，你们这边占便宜，你们的比较短，你们的比较短。好了，你报给我。总共多少？不用怕错了。负3S 负10，好。那边你好了，多少？负7是正2，好。对呢，左边对，右边。减3S 加21负30加，在这里错。21减10，对，两边都对，来再组合，再组合。好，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边换符号，所以来左边报样给我。你们左边错哦，这边怎么会是 S 的呢？这边怎么会是有 S 的呢？这是2加10嘛？这边换你们。对，好，这边算完12，这边算完7减3 4S， 除过去，除掉3，收工。好，好了哈，来，这一本。剩下最后面的2、4、6、8，
12题。第10页，我先上 S 了。来看这边，看这边，看这边。好，这个东西要特别小心。这个来看这边啦。来，1/2乘以3等于多少？3/2，因为3会变成1/3啊，会不会？啊，所以上面跟上面是同一类乘起来。啊，所以记起来，我以前我小时候都这样子记啊。妈妈都会把好东西给儿子，所以乘的时候给上面，乘的时候给上面。你们在听？你们在听？所以记起来，妈妈会把好东西给儿子，所以呢，记起来乘的时候是乘上面，乘的时候是乘上面，会不会？会吼。啊，再来呢？啊，其实这个3是等于1/3啊，所以他们两个都在上面，所以是同一类乘起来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哦。啊，所以呢乘起来，所以就直接乘上去就好了，懂还是不懂？那请问你7/2乘以3等于6，1/8乘以5，啊，恭喜你了啊！我把这个5改成3，分子改成3，再来这里改成7，这里分子改成7，再来这里改成 S， 这里改成 S， 那恭喜你，你知道这个东西了。它怎么来？1/2乘以 S 啊，所以就连一起啊，会不会了？懂还是不懂？懂了哈。啊，所以来题目重新写哦，所以等于1/2 S 加7等于21，数字赶走另一边，所以1/2 S 专心了，等于翻过来变减，21减7，所以等于14嘛，会不会了？啊，再来乘在旁边，相乘的答案除回去，所以等于14除以1/2，除以1/2变成乘以颠倒2，对，那所以就是等于28，写上去。什么 S 要在旁边？这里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刚刚不是讲，来1/8乘以3等于多少？3/8，对啊，对啊。好，写上去。待会那是另外一个方法，我会讲。好，我2个方法都会讲。好，再来。好，这边有半颗西瓜，好，再加上2根香蕉，好，等于这边的5根香蕉，等于这边的3颗苹果。你没看过跟头一样大颗的苹果？日本人那边有哎。你拳头大的草莓，你没看过好不好？对啊，不会骗你。对啊，科技那么进步了，干嘛一直改良？看这边了，看这边咯。那我现在请问你一件事情哦，看这边了。好，现在两边是平衡的，天平的两边是平衡的，你们在听呢？那我请问你了，当我这边你还在找嘞？当我这边又放一样的3颗苹果之后嘞，那另外一边要怎么办才会一样平的？啊，所以呢，注意，我要跟你讲一件事情，注意听我讲了。当你变2倍的时候，你另外一边也要变2倍，而且是不管什么东西。听得懂吗？这边只有放苹果，所以苹果变2倍。啊，你这边呢，香蕉变2倍，那个什么西瓜也要变2倍，懂不懂啊？懂不懂？所以记起来，天平的两边每个东西都要同时变2倍，才会什么？还是平的，
懂不懂？啊，所以你注意看这边，我要教你另外一个方法了。这一题另外一个方法，谁写错了？我要教你另外一个方法，看这边了，看这边了。左边这是左边的盘子，啊，这边是右边的盘子，啊，这里有21克的砝码，21克的砝码，啊，这边有半颗西瓜，再加上7克的砝码，看得懂看不懂？所以加减等于就是隔开。那等于就是隔开左边的盘子，右边的盘子哦，左边盘子，右边盘子，等于就是隔开左边盘子，右边盘子，懂不懂？所以左边的盘子放什么？有放砝码，也有放西瓜，会不会了？那当我变2倍的时候，注意看了，乘以2，它变整颗西瓜。那这个东西也要乘以2，所以变14克的砝码了。那这边要乘以2，所以变42。啊，再来嘞，翻过来就好了嘛。啊，西瓜加14等于42公克，那西瓜多少？所以等于28，收工写上。哪里不懂？这是另外一个方法，你写个令，好，写在同一题里面哦。好，用之前的方法，小弟跟老大 2s 跟2/3s，2s 跟2/3s，赚2块跟赚2/3当然是赚2块比较多啊，会哦，所以它比较大，它比较小，所以要搬它放后面，再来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所以放在8的后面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等于的左边原本是8来了，对，换边换符号，再来换这边 2s。对，啊，请问你2减2/3不就是1/3/1s？啊，这边加完24，啊，所以呢，相乘的答案除回来，24除以1/3/1，所以等于24除以4/3，除改成颠倒，24乘以4/3，约分63 18，写上。好，一样2个方法，所以切一半哦，10的切一半。啊，你问我说哪个方法比较快？说实在，对我来讲，我2个都快。对你们来讲，你们会觉得另外一个比较快。对，变整数会比较快。好，好了，好，记起来哦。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边换符号。再讲一次哦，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然后呢换边换符号，会了哈。好，所以简直就是这句话而已啊。小弟跟老大赶走数字另一边，这样子而已。换边换符号，再来，下一题来，等于隔开2个盘子。等于隔开左边盘子、右边盘子，左边盘子、右边盘子。请问你左边盘子几个东西？加减隔开就是2个嘛，这边也是2个啊，所以呢，注意听我讲了，你变整数3变不见乘以，乱讲什么乘以2？3呐，乘以3才能跟分母抵消啦，所以这里要乘以3，这里要乘以3，这里要乘以3，写上。好，要把你乘的东西写上去，你才不会少乘其中一个。很多人会少乘哦，不会骗你哦。我再警告你一次，你再给我少乘，我一定拿这2支笔戳你鼻孔。讲都讲不听，跟你讲，你一定会错，你都不愿意再听。有人一定会少乘，所以加减隔开都要乘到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啦？好，加减等于隔开的每个东西都要同时乘，会吼。好，再来，乘完多少？他乘啊，他去乘啊，乱讲，怎么会9/4？你到底你在讲什么？怎么会9/6？你在上下扩分干嘛？
放着就好了。2/3乘以3你不会乘哦。哦，这之前讲过了，你再乘以3，我问你了，这个连在一起是不是中间就是乘？对不对？啊，这里也是乘，那你不会先乘这两个再去乘 x 连上去哦？啊，所以它乘它不就变2，2再乘 s 不就连起来2s 来38，3了，3乘16。48，再来，小弟跟老大，赶走数字另一边，换变换符号。这边24，来了，等于6s， 减完，加完 ，s， 一模一样，写上，会了，好，2题了，还有几题？好。再来第三题，我看题目，你看题目。第三题哦，这么短，那么一看就知道简单了。好，第三题，好，这题不用搬来搬去了，它已经把你东西放一边，钱放一边了，东西一边，钱一边了，所以来把东西算完，2/3减1/6多少？2/2等于4/4，啊，4/4加减通分母啊，4/4减1/6等于3/6，约分等于，对，所以算完等于1/2，s 等于多少？4/3，所以除过来，除以1/2啊，所以等于4/3乘以1/2，约分，答案等于1/2写上。对，也要切一半。再来。下一题，旁边另外一个方法来，分母3变不见，分母6变不见，分母4变不见，要一起乘几倍就会分母不见，约分掉。12，所以12其实就是分母的，而且是最小公倍数，乘12写上去，而且这个东西是分母的最小公倍数。写上分母的最小公倍数，你也可以乘120啊，你也可以乘很大，只是数字越大越不好算。好，所以3跟12约掉，4再乘分子8s， 来再来1/6乘以12，2s， 再来4/3乘以12，4跟12约掉剩3得9，减完 6s 等于9，所以 s 等于9除以6，来变分数6/9，所以约分3/2，带分数1/2，收工。